外边的声音很吵，我们把这个窗户关上。怎么样？这个声音是不是瞬间安静下来了 ？Nice。每天一套房啊，今天这个现房的话是达马克在迪拜市中心商务港这个周边的。你看它这个交付品质整体来看还是不错的。这是嵌入式的冰箱，在迪拜买期房基本上都会赠送这样的家电啊，冰箱这都是标配的，包括这个燃气灶，还有这个烤箱啊、洗碗机啊，这些都是正常的交付。质量还可以啊，因为之前有些人说可能达马克的房子交付质量一般。但是今天来看还可以，像它这个橱柜啊，这上面都是烤漆的这个工艺啊，还可以。因为这套房子是一个两房的，面积不是特别的大，大概是70多平。然后现在房东可能着急用 money 想出售。你看这是入户门啊，入户门呢，进来之后呢，就是这好像是一个鞋柜一样的，你看着又不像。下边应该是放洗衣机的，这就是整个客厅吧。客厅的阳台出去的话，这个阳台挺大的。刚才我们测试这个隔音的效果，虽然是外边是那个马路，但是我们在这个房间内啊，几乎听不到外边的声音。这就是达马克的真实的交付质量，绝对 OK 的。这是一个功能卫生间啊，紧挨着就是次卧。次卧呢不算特别大，但是呢还是挺温馨的。房子打扫挺干净，好像还没怎么入住过的，应该是新房交付的啊，也算是这种落地窗嘛。这就是小房间的这个衣柜。来，往这边，主卧都是带这个卫生间的。主卧的卫生间基本上都会有这种浴缸啊，在迪拜不管用不用，很多房子浴缸都是标配。这个房间确实感觉有点小啊。但是很多人在迪拜市中心这边住嘛，其实这种小房子也是可以的。我们再听听外边的声音，是不是这个噪音其实是很大的？外边，来往外看一下，这就是外边的这种格局。正前方还能看到那个7星级的帆船酒店啊。关上。哇，很安静的，这个确实是出乎我的意料。之前的话，我们很少真实能看到这个达马克的现房啊，看的比较少一点。但是今天这套房子，如果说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考虑一下，因为它是紧挨着这个市中心商务港，其实就是旁边就是阿库兹的一个本地人的别墅区，正前方的7星级帆船酒店，位置还是不错的，出门交通也非常的便利。最起码不堵，因为在迪拜商务港那块的话，如果说在里边的话，就是上下班比较堵，这个位置很好。